居然播了，为什么不播？真人吗？对，我是录像。你看我像录像吗？随意。谢谢唐风。不是说这几天不播吗？骗子还说有人在见，还以为你退网了。我昨天晚上没办法播啊。我是说有人在见啊，那今天大家都有缘分啊。就是我们都是能遇见，就是相识，就是缘分。那以前我还发朋友圈，我说我要退网了，我说我实在受不了了，然后发了很长一段，然后打开全文发现里面是。等我家没电了，等我家有电了我再回来。啊 ,hello, 你回来了，嗯。我今天下午刚回来的，厉害吧，就睡了2个小时。我妈让我睡觉，我死活不睡觉，我说不行，我得直播，我直播间那么多小伙伴等着我直播呢。老厉害了，我跟你讲。久闻大名是吗？我是美猴王嘛，就有久闻大名。协议呢？没上呢。稳妥妥，比我还要着急。你知道你着什么吗？就叫皇上不急你就急。等会啊，家里的视频好小，就我没有把它调成那种很大的，调成那种很大的就是不是我的风格。没有，对，其实主要是家里乱，就是主要是就主播的房间啊，都是那种你们看到的这一条就都是很干净的，然后其他的那两条就是特别乱特别乱，然后东西都堆在一起，如果说把它放大的话你们就会你们就会看到，哎，这一片那一片，转转看看 No,主播谁带着海量新歌回来了？没有，就那一首，刚你听到的那个，就那一个。看一下乱不乱？其实也没有很乱，